起来。为什么还活着？为什么不让我死？为什么要救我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我们都还没有放弃，你怎么可以就先放弃了？你还有我，还有贝贝，还有小白，你怎么可以先放弃？我什么都做不到。你可以。我不可以。你可以。我不可以。你可以。我不可以。你知道每天看天花板过日子吗？你不可以，你不可以，我没有让你走，你不能走，你不可以。拜托你让我死好不好？求求你让我解脱！你听我说，孩子还那么小，他们很快就会忘记我，所以没关系，真的。我看到孩子没办法抱，我是废人。你告诉我我能做什么？我什么都不能做，我只会拖累你，真的。老公，我很爱你，但我不想看到你那么痛苦。拜托你。如果你爱我的话，放我走，都不拜托。要不没了，我去车上拿。Thank you.